美国德州达拉斯市郊区的一家购物中心在6号发生枪击，警方确认事件造成包括枪手在内，一共有9人死亡，另外有7人因枪伤在医院治疗，其中3人处于危殆状态，伤者当中呢还包括一名5岁的儿童。警方相信枪手是单独作案。案发地点位于达拉斯东北约40公里的城镇艾伦。当地警方在下午3点40分左右接到报警电话，随后出动30多辆警车赶往现场。航拍画面显示，在警方的疏导下，大批民众高举双手排队离开封锁区域。有目击者拍摄到事发时人们仓皇逃离停车场的画面。还有目击者称，曾连续听到一连串枪声，随后看到枪手身着战术装备在商场射击。We see the guy. There's this guy dressed in all black, wearing a vest, has an assault rifle, and he's just shooting at people, right across. 警员接报赶抵现场，枪手仍在商场外开枪，警员当场将他击毙。警方相信枪手是独立行动，正调查犯案动机。州长阿伯特形容是一宗难以形容的悲剧，会全力协助地方政府善后。在购物中心外见到有大片血迹，死者以白布覆盖。当局表示，有多名伤者已被送往医院接受治疗，其中包括一名5岁儿童。拆弹小组到场检查相信属于枪手的汽车。执法和调查行动仍在进行中，警方呼吁公众暂时避免前往案发地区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